又是酒驾惹祸，宜兰罗东在今天凌晨12点多发生了一起严重车祸。苏澳后指部海军军人在酒后开着 BMW 白色轿车载着另外一名女子，当时他为了要躲避巡逻远警的警车，一连闯了2个红灯，结果在其中一个路口跟计程车相撞。透过画面可以看到，相撞当时呢爆炸起火，火球还波及到另外一辆机车跟路旁的货车，而 BMW 的引擎也喷出，撞凹了民宅铁门，连同肇事驾驶在内4个人受伤。军方表示将予以重惩，不排除太除解职。一辆白色 BMW 高速行驶，下一秒就撞上从左边驶来的计程车，瞬间爆炸起火，火球接着又再撞到路边的货车，一名机车骑士也无辜被波及，现场一片混乱，连一旁民宅的铁门也被喷飞的引擎撞凹。我就看到一个车沿路弄得外门，整个门都变形了。白色 BMW 保险杆直接脱落，整台车几乎全毁，计程车车头也被撞烂。这起车祸发生在宜兰罗东文化工厂附近。24号凌晨12点多，这辆白色 BMW 行经东山路5段，疑似因为酒驾心虚，为了躲避巡逻警车，连闯好几个红灯，结果在义城路口和一辆计程车相撞，2台车直接爆炸起火，接着又撞上路边一台剥皮辣椒业者的货车。追撞过程中，一名机车骑士也被波及，而当下撞击力道之大 ，BMW 的引擎整组喷飞，把民宅铁门给撞坏。整车都是我们都烂掉了，车都没有用。货车停在路边，莫名其妙就被撞。南澳知名的剥皮辣椒业者损失30-40万。当前我们依公共危险罪以及违规闯红灯的部分来做一个启发跟移送。BMW 上的一男一女，计程车司机和机车骑士共4人都受伤送医。经过调查，这名肇事驾驶是苏澳后指部的海军上士士官，酒测值已经超过公共危险标准。当天是休假日，竟然酒驾肇事，军方表示将予以重惩，不排除太除解职。而事发后，坐在 BMW 副驾驶座的女乘客送医治疗后，随即离院消失。车祸详细的责任归属还有待警方进一步厘清。记者李科燕宜兰报道。